觉得微分碎盖好看还是卷毛好看？微分碎盖吧。那这样送你一束花，给你剪个微分碎盖。你脑子有问题吗？我是女的。不是，现在的男孩子他就喜欢留微分碎盖的女生。你确定吗？真的，你不信试一下。行吧，那我们走吧。那我们就开始给你剪微分碎盖了哈。剪了真的能招小男孩喜欢吗？当然了，我怎么会骗你呢？